两人挽手相伴而行，十分恩爱。罗晋的体贴称号也体现得很是到位，放慢脚步来配合穿高跟的唐嫣。原本走完地毯就回酒店休息，然而两人在回酒店的时候发生了一点小意外。当时围观唐嫣罗晋的人很多，其中一位粉丝拿出手机对着他们两人录视频，工作人员为了安全起见顺手挡了一下，没想到却不小心碰到了这位粉丝的手机，结果手机当场摔到了地上。这位粉丝捡起手机发现坏掉了，就连忙上前找唐嫣和罗晋讨要说法，奈何工作人员太敬业，一直不让他靠近，最后赔偿了5000块钱才摆平此事。该事一出引起了不少的争议，有的人认为是明星的错，是他的工作人员造成了这件事情，也有人认为是该粉丝自己的责任，谁让他一个劲的往上冲，工作人员本能反应没什么。